谢谢你们啊，谢谢你们。大山还得归队了，帮我什么？还得归队。喊我归队呀、行，到时候去归队。别着急嘛，你们急什么嘛？我过去上下五句话搞完了，你们也没看的了。这样的话，对吧？我把这边搞完再过去，慢慢的嘛，大家都有看的嘛。我上下五句话搞完了，你们还有看啥？是不是吧？等我把这里搞完了，我过去慢慢的安安心心的摸洋工，多摸几天嘛。本来10天搞完，我摸20天，20天搞完我摸1个月嘛，对不对嘛？然后你这里没搞完，到时候过去了还没做一段时间，哦，这边又催我回来，你们说是不是嘛？我把这里搞完了，过去不就安安心心在大山那边摸洋工了，多摸一段时间，是不是啊？你不然的话，我这里没搞完，我跑过去，哦，干不了1星期10来天又往回跑，那你们还看什么呢？我们想看你的中国速度。那没那么牛逼哦，还中国速度。二姐喊你去干活。叫他二姐本人来，二姐本人来，我绝对立马把这活扔了过去。你不要给我准备个大红包去了，我找你一块。给我什么？你给我准备大红包，还是我给你准备大红包？你给他。哪一个嘛？哦，你是意思是说我给你大红包，你帮我去找二姐传话，是不是啊？啊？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兄弟？你这不能把中国速度变成老挝速度。唉，我跟你讲，我这样做的那个老板，这一点都不催我，叫我搞好，慢点搞，慢点搞，真这样的啊！我没说假话，你们不相信问小鹏。我一个人做比他们6个人做都还快，他们做1天玩3天，我是天天都干，天天都干牛马，你说他那能比吗？本来他们做活又慢，那个柱子我不是拍了视频给你们看吗？6个人搞了2天，搞了9个柱子还没搞完，是吧？是9个啊。6个人哦，你说那个怎么搞嘛？就那上面的一点点，就这上面一点点，怎么一点点？大概20公分。所以说，你还说我变成老挝速度，变不了的哦。你教我变又变，我随便搞一搞也不止，也不可能那样的。有管的刘卫南说：“好久不来，工作顺利吗？枪丁听着压力不够啊。”啊，欢迎我们外网的刘卫南兄弟。那个这边的电压不行，电压不行的话，它那个气打不满，我们得人工去按它，懂了吧？所以没办法，你都听出来，那应该是同行呀。你能听出来声音，那是同行，只能将就打了。这里大概需要多长时间才能去大山那里？我昨天在大山那个直播间不是说了吗？是前天了，76，大概20天左右吧，20天左右啊，就可以。外网的陈正义说：“老挝师傅做3休5正常。”对，周3休5正常，真是这样的啊，真是这样的。2条准不打马丁。真的打马丁啊？不用打马丁了，没打马丁哦。
也没有马丁枪，也没有马丁，啥都没有。油管的可乐，说你吃饭了没？可乐兄弟，我还没有吃饭，没有吃饭。我们老挝的时间比国内相差1个小时，这边还在11点多，所以还没。3、4月就差不多了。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要不要叫个外卖？没有外卖，我们喊的饭是杨总那个饭店里面的那个叫一叫，啊。那不就叫外卖吗？这边没有外卖呀，你可以说它是外卖，但是它不是外卖。可以说它是外卖，反正他送嘛，他送。我们小杨总的那个饭店。杨总去大山那边了吗？没有，他去哪里了？去兰纳塔吧，兰纳塔好像。但是也去啊。好像去兰纳塔。也去大山那里送工具啊。工具那边的，对，他顺便去把那个工具拿给杨某。开个外卖公司。哎，可以。但是目前市场不大。但是这边的话，那得沟通啊，不是说你想开就可以的呀，要沟通的哦。75。小杨总去老缅收款。没有，那他那边没有款。你个二姐会送上你的。怎么可能呢？不可能的啊！那边开装修公司市场怎么样？咋个说呢？市场就那么一点大，主要是活还是有一些，但是主要是价格不行啊！你看我一天累做牛马在那累，就是要不然的话，我不知道叫人家来做啊。就是因为价格不行呢。大徒弟还来吗？哪个大徒弟啊？大徒弟是小徐啊。小徐不是一直在给我搞的吗？小徐一直在搞的啊。最近没视频啊，你这？有，今天会有的。昨天不是国家办大事嘛，没发。这个地方不行，还是换向哪个方向去？那边是要强一点，但是那边做的人多呀，竞争大呀。我这边没有人跟我竞争的，对不对吧？各有各的优势嘛。在这边没有竞争啊，就这点好。反正虽然说价格，起不来嘛，但是这点工资起来还是可以的啊。你这大当家姐夫，你干不干？叫什么？二姐夫。我去拿一捆木条来。这个木条还能买得到，我们那个老乡刘总搞了一点过来了，不然的话我要自己去加工的话，那就搞死了，那更慢。你个老挝这里温度多少？大概30度吧，29度、30度。温度不高，但是太阳太强了，晒得受不了，晒得身上疼。你只要晒1个小时就把你晒黑了，在太阳里面。
关键那1个小时晒了以后，你那身上要起那个水泡，要起水泡的，太厉害了，太阳。陈正义兄弟说炒饭叫了吗？叫了，陈正义叫了，叫了。等会小姑娘要送过来，小丫头要送过来。自己加工木条工钱得加呀？不加，没有。所以说我在讲这个道理呢，不加。关键是那个卖呀，这个我宁愿买，他有卖的我宁愿买，因为我一个人工买这木条要买很多，但是我要去加工的话，可能是，比如说他这个是20多块钱一捆，如果他这个我一天的工资可以买多少捆呢？应该可以买个4、5捆左右，但是如果我加工的话，可能5捆都加工不出来，因为那个木头太硬了，锯不动。所以他有卖的，我们立马就去买了，就没有去说自己去加工。你跟木工是好爽，人也实在，就是不太出一个形象。我这形象不帅吗？在工地上干净不了呀。其实我这样也还可以了吧，不算脏吧？在工地上面呢，咱们有多少监工了？油管的安迪留着支架，叫学徒钉就好了。学徒钉不了，学徒这个屋檐扭的就跟蛇一样，大小尺寸都不一样，你让他们钉，那到时候那板子装都装不上去。不是说不让他们搞，让他们搞了，他们搞不好，没有办法。如果说是要是标准，像我们国内一样标准的话，那可以。标准的话，把尺寸全部算的一样的，那可以的。就是搞一个模子，一次性锯嘛，这都不一样长。你看我都跑上跑下的去重新量尺寸来锯，来拿上去用，没有办法。本身一个人问学徒不来吗？哎呀，过节，那个二徒弟说要过节，等过完节来，他们瑶族过节，然后那个叫什么7月半？啊对，还有一个7月半，反正节多，他们这边就是节多，别的不多，就是节多，节多8+1多，反正过节有就整8+1嘛，只要一过节就整8+1嘛，哟没钉子了。反正你说大家等看炒饭妹，看炒饭妹行。来，兄弟们，走一波上，没有点关注的给他10万啊！没有点灯牌的，亮灯牌啊！人机票走一个就行。你喊一波3、2、1，看这么帅嘛，给我点赞嘛，嘿嘿嘿，凑美一下啊，凑美一下。像我10万还没到。对啊，帮忙点赞。1000干多少活啊？1000，我算一下啊，就这个顶是3.5米高，看见龙骨这边定了，我一个人一天大概能搞个15个平方左右吧，15个平方左右啊，到20个平方，我一个人啊，可以了吧？不算少了吧？15个平方的样子，太高了，还有造型，还有一点造型。小李子去二妹直播间刷了多少年？二妹没有啊，我就那天去了，看见了进去了一下，那还能刷多少礼物啊？刚好遇上了就刷一点支持一下呗。本来那小丫头也经常到我这边来，我开直播的时候也经常过来玩互动，这不都大家不都是相互的嘛，是吧？
没刷多少东西。那就是他没拉黑你。啊，你又在瞎忽悠！你二姐跟你说啦，我咋不相信呢？进度太慢了，我来测下你看。进度太慢了，慢就慢呗，怎么搞呢？一边干这么多就搞点这种。对啊，真是这样的啊，没办法，价格太低了。今天中午吃啥子？今天中午吃炒菜，有炒菜。这个安全吗？什么安全？那你看清楚吧。这环境就这样，没办法呀。二妹还小，不要下手。哎，你们下手，我不下手。你们想怎么下就怎么下啊，跟我没关系啊，别扯我啊。我只是把她当小妹妹看，别整那么复杂嘛。降低质量，加快速度。降低质量不敢降呀，降了到时候把自己名声。这个兄弟送了个跑车来，哪个兄弟送的？红二零。哦，洪总，谢谢洪总。我们洪总没事就跟我刷礼物。吵吧，这机器，哎，对，昨天看大阅兵啦，哎呀，老多东西了，哎呀，看得我都眼花缭乱的，关键是看着心潮澎湃呀，不是叫什么？怎么说来着？哎，一下忘记了。叫全球覆盖，监控怎么没来？监控跑溜去了。二姐要亲嘴。你们这些豆皮，
一天天的，咱能不能好好的啊？行不行，兄弟们？